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把苏打水倒入面粉中，作用真是厉害。出锅没想到这么好吃，连挑食的孩子也抢着吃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和个老面种，准备一个大碗，往里边倒入150毫升纯牛奶，再打入1颗鸡蛋，加入5克酵母，加20克白糖，促进酵母发酵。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酵母溶解。搅匀后，再加入100克高筋面粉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尽量多搅拌一会儿。搅拌成这种细腻无颗粒状的面糊就可以。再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发酵1个小时。1小时后，我们取出来看看。面糊的体积已经变大了许多，看一下里面满满的都是蜂窝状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拍拍气。搅匀后先放一旁备用，接下来再另外准备一个大碗，往里边倒入500克高筋面粉，加入50克全脂奶粉，加1勺白糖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所有食材充分混合在一起。搅匀后，先给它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瓶苏打水，把盖子打开，再把苏打水倒入面粉中，不要全部倒完，大约倒出2/3就可以。用筷子搅拌一下，搅匀之后，再倒入刚准备好的老面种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搅拌的时候，如果觉得太干，可以再加一点苏打水；如果觉得太稀，可以再加一点面粉。最后搅拌成这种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面团。现在的面团是很难揉光滑的，先给它揉成一个没有干粉颗粒的面团就可以，像这样子就可以啦。再把面团转移到面板上，在上面盖上一个大碗，松弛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我们打开大碗看看，现在的面团已经松弛好了，然后再用手轻轻按扁，在中间按出一个窝窝，然后放上30克软化好的黄油，没有黄油的可以用玉米油，再加勺食盐，再下手揉匀，让黄油和食盐完全融入面团里。这里的黄油一定要提前软化一下，这样才能更快更好的融入面团里。揉匀后，再像洗衣服一样给它推拉揉搓，给它揉出手套膜。如果有面包机的，可以直接用面包机，这样就非常的省力了。刚开始揉的时候，会有一点沾手和沾面板，我们可以在面板上抹少许食用油，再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多揉一会儿就不会沾凉了。一边揉搓一边摔打，这样更容易揉出手套膜。直到拉开有一层这样薄薄的膜，而且不容易破，说明就可以了。全程大约需要揉15分钟左右，再把面团揉圆。最后给它揉成这样一个偏软一点的面团就可以。这个面团不用发酵，直接给它搓成长条。如果觉得沾面板，可以在面板上撒一些干面粉，也不用搓得太细了，像这样稍微粗一点的长条就可以。再给它分成大小均匀的小面剂，每个面剂约50克左右。切好之后，取一个面剂放到案板上，把面剂揉圆，由外向内揉，把表面揉光滑了。揉光滑后，再把底部收严实了，然后翻个面整理一下，最后整理成这样一个圆溜溜的小面团就可以，给它放一旁备用。全部揉好后，盖上保鲜膜，松弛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我们取一个面团放到案板上，用手轻轻按扁，再取出擀面杖，给它擀成牛舌状，像这样子就可以。再从一头给它卷起来，要卷得紧实一些，收尾处用手按压一下，然后再把收尾处收拢，再给它好好整理一下，
像这样一个生胚就做好了。接着准备一个烤盘，在底部铺上一张油纸，把做好的生胚放入烤盘中，像这样整齐的摆放好就可以。全部做好后，盖上保鲜膜，发酵至原来的2倍大。趁这个时间，准备一点牛奶，倒入小碗中，先放一旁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面包生胚已发酵好了，看一下体积已经变大了许多。用手指按压能迅速回弹，像这样就发酵好了。然后在表面刷上一层牛奶，也可以换成蛋黄液，薄薄的刷上一层就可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刷好后再放入烤箱中层，上下火190度烤30分钟。每个烤箱的脾气不同，烤的时间我们可以根据自家烤箱的脾气来决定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颜色金黄，浓浓的奶香味扑鼻而来。像这样我们的面包就烤好了，再把它取出来，趁热在表面刷上一层黄油，这样表面不易干硬，而且更加香甜。没有黄油的也可以换成蜂蜜。像这样非常好吃的老面包就做好了，不要着急去吃，让它回一下油。第2天回油了以后更软更好吃，黄油味真的是超级浓郁。看一下这个面包非常的松软，用手按压能迅速回弹，加了苏打水，做出来的面包内部组织绵软细腻，像棉花一样。以后想吃老面包就不用出去买了，自己在家也可以轻松搞定，不用面包机也能做出软如棉花的老面包。没错，就是记忆中的味道，自己做的，健康零添加，孩子吃着也放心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啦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